大家好，我是王群光医师。怎么样用自然疗法来治疗阿兹海默症？就是完全不要用药物。阿兹海默症大家都知道，也叫做老年痴呆症、失智症。根据美国阿兹海默症学会他所公布的一个说明说，阿兹海默症比癌症可怕，原因不明，没有药物可以治疗，没有办法预防它恶化。我本身是西医师，担任中道自然医学的院长，至今已超过10年，已经有上千位的失智症病患在我的诊所接受治疗，获得很好的控制改善。第一就是脑神经细胞对于葡萄糖的代谢比较差，所以它也叫第三型糖尿病嘛。海默症的人做这个正子扫描，就是打葡萄糖同位素到它的静脉里面呢，然后就会看见这样，成为这样。这个正常的人，这个是阿兹海默症的人。阿兹海默症的人他就没有办法利用葡萄糖，这个也是一样，这个正常人，这个阿兹海默症。第二，阿兹海默症的共同病理变化就是脑组织内乙型类淀粉，也就是 beta amyloid protein 堆积，这主因是碳水化合物、淀粉、蔗糖、葡萄糖、果糖吃太多，无法代谢，导致脑神经细胞粒线体凋萎所造成的。葡萄糖吃太多以后呢，淀粉吃太多以后呢，它就不会代谢，会变成一个我们这个叫做类淀粉堆积。第三就是脂肪酸，尤其是必需脂肪酸缺乏。所以我们都会建议很严重很严重的一个阿兹海默症病人做这个断糖生酮饮食，或者最少是低糖，油脂要吃到够，等才有可能不再恶化，会好起来。第四，脑细胞内过酸，脑细胞内所产生的酸性废弃物以及自由基没有被排出细胞外，因此治疗阿兹海默症的关键就是要把脑细胞内的酸跟自由基排出体外。海默症只要在前期或中期接受自然疗法，都可以得到很好的效果。同时，这方法也可以用来预防阿兹海默症的发生。在我所主持的教学学院中，有非常多的成功案例分享，影片中也有详细的说明。大家好，我是王群光医师。今天在这里，我要来跟大家分享怎么样用自然疗法来治疗阿兹海默症，就是完全不要用药物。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本身是西医，可是我做中道自然医学已经做了10年了。我在西医临床服务也差不多快30年，以前在加护病房外科、麻醉科、急诊科服务过。大家一定很好奇说，一位西医师怎么样会转换轨道变成自然医学医师呢？这个应该由我自己得到一场大病开始说起。就是我大概在10几年前曾经糖尿病昏迷，饭前血糖高到500，正常是100以下，饭后呢破表超过1000。我那个时候的糖化血色素是 13.5， 正常是 6% 以下。当然得了糖尿病就按照一般西医的疗法嘛，可是呢后来我吃药没有什么效，打胰岛素也没有什么效果。那有好几年的时间，我的血糖一直维持在400到500之间，
因为我自己非常的清楚，如果再这样下去，我恐怕很难逃过洗肾、瞎眼跟截肢的命运。所以呢，既然西药没效，我就自力救济，来找一个非西医非药物的方法。后来呢，我就改用这个断糖生酮饮食，就是完全不吃葡萄糖，改吃好油油脂，让细胞改用油脂为燃料的来源。还有呢，就是吸这个水电解氢氧气，把水电解成气体，然后再吸进来这样。那我目前是完全没有吃西药，也没有吃中药，完全用自然疗法，我已经脱离了糖尿病的纠缠，一切都变成正常。后来我又创立了一个叫做中道自然医学，摸索了很久。所谓中道医学，就是大家看到的这个中道自然医学，就是打破中医西医跟所有医学的界限，翻离界限，这个是西药、西医、中医各种自然疗法，这个是营养疗法，那么这个是道家的气功啊等等，这个三角形的叫做生活习惯病，还有一些宗教啊、修行啊、心理啊各方面的一个综合性的一个讲法。也就是说，我认为医学不应该分中医西医，真理只有一个，就好像太阳只有一个，只要能够治疗好疾病的方法就是一个好方法。我现在的做法就是说，打破中医西医的界限，不应该分中西，你浓我浓，你中有我，我中有你，我们就是用这个自律神经跟阴阳，两个为基础，把它融合起来，把西医融合到中医里面去，以西医为，以这个中医的阴阳为瞻目，把西医嫁接过来，变成一个整体。这个就是我目前所做的中道自然医学，我们叫做海纳百川，有容乃大。因为我们治疗疾病的理念呢，就是说，尽量不要用药物，不管是中药西药，药物都难免有副作用嘛，药物只是尽量不用，可以准备。那么我的理论基础就是百病同源，百病同疗，我们说 single cause single cure， 就是这个样子，就是说你只要把原因去掉，疾病就好了。我们说百病同源，百病同疗。1931年诺贝尔奖得主 Dr. Otto Warburg 他说，细胞内酸中毒是很多疾病的来源，尤其是癌症。那么事实上，除了癌症以外呢，几乎所有的疾病都跟细胞内酸中毒是有关的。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做疾病的源头。疾病的源头就是细胞内累积的过多的酸跟自由基。 Dr. Otto Warburg 他那个时候还不知道有自由基，他只讲酸。其实酸跟自由基是同步累积的，累积在身体里面的。所以呢，我们治疗的方法也就是说要把这个酸跟自由基排掉，我们讲上医去瘀嘛，下医治病，我们要把原因去掉，疾病就会好。还有我们可以用科学的方法来证明说，我们可以真的排掉细胞里面的酸跟自由基。我们的做法呢，就是检验你尿里面看酸有没有排出来，看自由基有没有排出来，这个就是我们一个非常科学的一个做法。我们所用的处方呢，就是这个方法，就是用水电解成氢跟氧，所以我们治疗疾病的方法就是用水，不过是把它电解成氢跟氧，它主要不是氧，因为空气中就本来就有氧了嘛，那么主要就是氢。那么空气中的氢，它含量很少，只有
10亿分之500，那我们电解以后它就变成浓度比较高，通常可以到2%到4%吸入，吸入以后呢，它在我们粒线体里面就会再变成水，就是清水，你喝下去它无法跑到细胞里面，可是呢氢跟氧会跑到细胞里面去，在粒线体里面又再变成水，变成水就把你身体里面的脏东西酸跟自由基冲出来了，这个就是我们的方法。日本也是用氢来做一个医疗气体，因为在台湾氢还不是医疗气体，可是日本呢厚生省公告说2016年12月1日开始氢就是被核准为医疗气体，全国上下都在用，可是呢台湾还不是。在台湾如果你说用氢来做医疗气体那是违法的，可是日本呢他20年前就开始研究氢了，他今天已经开始把氢列为医疗气体了。阿兹海默症大家都知道，也叫做老年痴呆症、失智症。根据美国阿兹海默症学会他所公布的一个说明说，阿兹海默症比癌症可怕，原因不明，没有药物可以治疗，没有办法预防它恶化，所以这个听起来是一个很严重的这个毛病。可是真的是这样吗？今天我在这里就是要提出跟上面讲的完全不同的一个看法，它不可怕，原因是知道的，也可以治疗，也可以预防恶化。大脑是人体最耗能量的一个器官，它的重量虽然只占 2%， 体重的 2%， 可是呢它却消耗掉 25% 的能量，尤其是氧气。脑它是非常脆弱的一个器官，脑如果人3分钟没有氧气供应，就人就死掉了。可是呢我们看我们身上还有很多器官，好像肾脏啦，拿出体外可以维持1天多在正常保存下，肝脏、胰脏、大小肠或者肺脏、心脏都可以维持一段时间，几个小时或者一整天。可是呢脑就很不耐缺氧。所谓阿兹海默症其实它就等于是我们一个机器人的脑坏掉了，它不管是表现是精神的还是神经的，它就是人的脑故障，机器人的脑故障。人的脑其实是非常非常复杂的，管理我们全身每一个器官每一个系统，像这一个脑，这个是管记忆的，这个是管语言的中枢，这里是管情绪的，还有一些智力的，想象的，还有一些协调的、运动的、触觉的等等。所以每一个脑它都管不同的部分，每一个脑的一个脑回都管不同的这个部分。这个你看我们的脑，人脑有1500亿个神经细胞，每一个神经细胞呢就好像是一个灯泡，会发出电力。那么阿兹海默症就是这些神经细胞慢慢死亡了，一些垃圾堆积了，然后最后呢脑细胞就萎缩了，这个是正常的脑细胞，正常的。那么这个是萎缩掉的脑细胞，这个是阿兹海默症人的这个脑细胞，这个也是你看这个脑室变得很大，这个正常。
这个也是正常人，这个是有一点点快要认知异常了，那这个是很严重的，典型的重度的阿兹海默症。阿兹海默症其实一般来分是可以分成早期、中期、晚期。所谓早期的话呢，就是说常常忘东忘西啦，甚至有时候会迷路，认不得人等等。中期的话就是会出现一些情绪的异常，所以如果你家里的老人或者是不算是老人，他易怒多疑然后常常个性改变跟以前怎么都不一样，你不要怀疑他有精神病，大部分都是有阿兹海默症的初期或者中期。到了晚期就很麻烦了，可以说衣食住行都不能够自理，甚至不能够走路大部分要人家喂食啊等等，也吞咽困难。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正常人的一个19岁的人的老婆是怎么样，这个是一个正常的。那么这一个是一个阿兹海默症重度的，他不认得人，出门会迷路，很严重的阿兹海默症。那么这一个人他脑子里到底发生什么变化呢？我们来看看，他就是有这个三种典型的阿兹海默症人的这个脑部切片的变化。第一就是脑神经细胞会死亡这个脑神经细胞慢慢会死亡掉。然后呢就是有一种叫做类淀粉蛋白斑堆积，这个就是类淀粉蛋白斑的堆积那么第三点呢，脑组织会萎缩，脑组织萎缩，脑细胞死亡，空洞化就是刚才看的这个脑组织萎缩掉了剩下的脑细胞还活的话，可能粒线体也坏掉了，粒线体是脑细胞的一个引擎内燃机对于这个美国阿兹海默症学会所讲的是一个很可怕的疾病，我是完全不以为然，因为我在过去10年来治好的痊愈的这个阿兹海默症超过1000个人，我觉得他一点都不可怕，因为他可以痊愈啊，可以预防啊哈。如果不是很晚期的话，原因不明怎么会呢？后面我会提到阿兹海默症是什么原因，我们一一来分析。第三就是说没有药物可以治疗，这一点我是认同的，因为真的是没有药物可以治疗。可是我都跟患者说你是没药医，患者听得都会吓一跳，怎么说我没药医，那我不是完蛋了？不过我后面会接着跟他讲说，因为不必用药才会好。所以说既然可以初期的话甚至中期很多大部分都可以痊愈，所以我们无法理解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在我来看，阿兹海默症早期中期它只是一种脑神经细胞失养症候群也就是说脑神经细胞营养不良啦，环境不好啦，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说阿兹海默症的原因我们这里是可以把它分析成这个下面5个原因这个是比较常见的原因，那么至于其他比较少见的我们就不谈。第一就是脑神经细胞对于葡萄糖的代谢比较差，所以它也叫第三型糖尿病嘛第三型 糖尿病你打 type 3 diabetes 它就会出现阿兹海默症。再来就是说阿兹海默症的人他常是淀粉吃太多，碳水化合物果糖啊饮料啊吃太多。第三就是缺乏脂肪酸，必需脂肪酸。第四就是
身体再酸了，我们叫酸性体质，就是细胞内酸跟自由基过多，我们也叫中毒。哦、第五呢，就是二氧化碳太高，空环境中的、哦、不流通。所以说就是这个五个原因，我们来分析一下。早期中期阿兹海默症要怎么样来区分呢？要怎么样来评估它的治疗到底有没有效呢？我们都是用水，用水来测试，把水电解成氢跟氧，让病人让患者把这个氢跟氧给他吸进去，然后呢看他跑到我们的身体里面脑里面，它会发生怎样的一个作用、哦、就可以来评估。因为这个细胞神经细胞里面有粒线体，粒线体、哦、它会用葡萄糖脂肪酸来制造这个水跟充电、哦、它会制造出水出来。我们这个氢跟氧跑到身体里面，水电解以后产生的氢气跟氧气跑到细胞里面，它也会直接跟我们充电、哦、然后跟我们制造成水，就像这样。这样的一个病人、哦、我们下面这个病人我们来分析一下、哦、你看他第一次来的时候他的脑细胞是这样的，后来我们就给他去做吸这个水电解氢氧气，是这样，没有什么改进。好，再来我们再给他做高压氧，也没什么改进，做了三次、哦两次，一个是到这个诊所外面的一个保健馆去吸这个氢气跟氧气，没有效，然后呢又回到我们诊所做这个高压氧，也是没有效。可是呢我们来治疗了一段时间，它好像有好一点，大概十几天，可是呢还是效果不大明显，患者也没有感觉有什么好。你看它前后、哦、用我们常规的这个疗法好像有比来的时候好一点点这样。那么我们来看另外一个患者，他也算是一个阿兹海默症很初期的、哦、可是他的表现呢就是说记忆力减退，低潮忧郁，情绪起伏，觉得很累，然后心悸胸闷、哦、这个吸不到空气，就是有一点看起来好像是精神病的样子、哦、其实、哦、他是有一点脑波过低，脑波看起来蛮低的，结果我们让他去吸了氢氧气呢，脑波就变成这样。10月1号来的，大家看上面的日期、哦、吸完、哦、他就精神变得很好，一直找人讲话。他先生说啊，他、哦、一个小时内讲的话比他过去一个月讲的都多，心情变得非常好、哦、就是脑波变得很好嘛。那么过了17天他又来、哦、他没有接还没有接受治疗之前，然后我们就让他去吸这个氢氧气，吸了以后又变好了。这个我们就可以证明说哈，它我们叫做可再现性很高。这个是11月1号好，这个18号都同样的一个反应。为什么这两个人哈，他对这个水电解气，就是氢气加氧气的反应差别会这么大呢？原因在哪里呢？主要是说前面那一个人啊、哦、他的脑细胞都已经萎缩了、哦、萎缩了就等于车子抛锚了、哦、引擎坏掉了，你给他加油、哦、充电也没有用。下面那个患者呢，其实、哦、他只是脑细胞营养不良，脑细胞还没有死掉，就好像你车子、哦、只是缺油缺水，加了水加了油他就跑了、哦，开始车子就可以发动了，是这样。所以我们不容易分什么期、哦、看脑波也不准，你要给他测试、哦、测试以后才知道。那么我们下面来讨论一下阿兹海默症的一个五个原因，一一来做一个讨论。脑神经它对这个需要葡萄糖
也需要脂肪酸，可是呢它对这个葡萄糖的代谢是不好，我们叫做第三型糖尿病。这个是粒线体，粒线体它可以燃烧葡萄糖，它可以燃烧脂肪酸，可是呢阿兹海默症的人他对这个葡萄糖的代谢能力是有问题的。好，像我们给阿兹海默症的人做这个正子扫描，就是打葡萄糖同位素到他的静脉里面呢，然后就会看见这样，到他的血管里面就会成为这样。这个正常的人，这个是阿兹海默症的人。阿兹海默症的人他就没有办法利用葡萄糖，这个也是一样，这个正常人，这个阿兹海默症。有些人呢他是对于葡萄糖过度代谢的，好像这种过度代谢葡萄糖，这种都通常都出现在精神分裂啦、躁郁症啊、强迫症啊、还有癫痫啊、过动啊、妥瑞等等。所以我们人脑对于这个葡萄糖的代谢是有相当的一个不同的疾病，有不同的情况。那既然葡萄糖不会代谢，我们就给它脂肪酸不要给吃太多葡萄糖。那么葡萄糖吃太多以后呢，淀粉吃太多以后呢，它就不会代谢，会变成一个我们这个叫做类淀粉堆积还有呢就是说阿兹海默症的人常常就是碳水化合物淀粉吃太多，还有很多人喜欢吃糖我们看到很多老人很爱吃甜食，因为他已经阿兹海默症了，他的脑细胞告诉他说他的脑没有，好像没有原料了，一直想吃甜食，其实又不会代谢。像这个果糖这个是葡萄糖，葡萄糖我们人体一般是会代谢的，可是这个葡萄糖叫做六碳，这个叫做六角形的1,2,3,4,5,6，果糖是1,2,3,4,5，它是五角的，它的结构不一样。我们人体里面呢，果糖是只有肝脏会可以把它变成脂肪，引起脂肪肝跟肥胖的，所以我们饮料里面的果糖人体是不会代谢的，就最好是不要吃甜的饮料，所以原因就在这里。还有蔗糖也是一样，蔗糖它是由一个果糖分子一个葡萄糖，所以蔗糖吃多了呢对人体也是不好，吃多了以后呢这个淀粉就会堆积了类淀粉就会堆积。还有就是要会缺乏脂肪酸，第三个原因就是缺乏脂肪酸。脂肪酸我们来看它有什么作用呢，这个就是马达的线圈，这个就是人体这个神经的这个切片，马达线圈跟人体神经的切片很像，里面都一条一条的神经，外面这个膜都是脂肪做的那么你看我们的脑细胞有1500亿个，脑神经细胞它会传导讯号，会放电，这个脑神经细胞它会放电，平常它放电情况很正常的话就会像这样。那如果我们这个油脂吃不够，尤其是必需脂肪酸吃不够的话呢传导就不良了传导就不好。那这个传导不好的地方呢，我们有寡突细胞会来修补它，可是呢这个细胞膜的这个要修补的原料就是油脂，如果你没有油脂的话呢就没有办法修理咯，就好像你请一个水泥匠来修房子，没有给他水泥怎么修理呢所以说这个本来传得很正常的脑神经细胞，如果你油脂吃不够的话破损了它就没有办法修理，没有办法修理好呢就会引起一些状况。所以我们人要吃到足够的必需脂肪酸
这个叫做必需脂肪酸，叫做 Omega 3跟6、非必需的就是 Omega 9跟饱和嘛、所以我们是注重吃3跟9，因为6通常都够、比较不会缺乏。所以我们常常要觉得很感慨的就是说、有很多很多几乎大部分的阿兹海默症的人、他们都说他们吃得很养生，你问他怎么养生，他说哦，我都低油低盐低糖。我的天啊，人不过就是要糖吗？要淀粉吗？跟油脂吗？尤其是油脂，他们很多都吃这个几乎低油不沾的、这个就是阿兹海默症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我们都会建议患者，就算是正常人还没有长阿兹海默症的人、得到阿兹海默症的人，我们都建议他一天一公斤 体重要吃一 cc 的可见油啊、那不可见油呢，就是指那个肉啊蛋啊、这里面的油。所以 Omega 3跟9的补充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神经的细胞膜、这个细胞膜都是脂肪做的嘛、细胞膜不好就会像这样。油脂补得够呢、整个人、这个细胞膜啊整个都会好起来，可以把这个不好的这个神经、修补好、这个就是我们治疗的一个处方，要人家多吃油。这是一个新陈代谢的一个路径、你看我们人就是吃会代谢葡萄糖嘛、脂肪酸嘛，蛋白质我们就不暂时不说。那么一个葡萄糖吃太多的人、对身体不好。还有就是阿兹海默症的人绝大部分是因为身体没有代谢葡萄糖，那么你就是不能再吃葡萄糖，就是要多吃脂肪酸多吃油脂。那么葡萄糖是这个样子，六个碳的比较少、我们细胞的可以利用可以进去。那么油脂的话呢，除了八个碳跟十个碳的我们叫中链脂肪酸之外、这个长链的我们的细胞是没有办法代谢的，所以长链的脂肪酸一定要经由肝脏把它切啊切，切成小的，就好像木材放不到灶，放不进灶里面，你要把它切成四个碳的铜、我们叫做 BHB， 这个叫 ACAC， 然后才能够取代葡萄糖作为燃料。所以我们都会建议、很严重很严重的一个阿兹海默症病人做这个断糖生酮饮食，或者最少是低糖，油脂要吃到够。第四点呢，阿兹海默症的原因就是要提到这个细胞内酸中毒，细胞内酸过多的问题。我有一个这个启蒙老师，他是1931年的诺贝尔奖得主 Dr. Otto Warburg， 他说细胞内酸中毒会引起很多很多的疾病，这个是当时他的一些报道、那么细胞内酸中毒体质过酸会引起哪些疾病呢？其实这个酸如果过多多的话，自由基也就过多了。因为1931年的时候大家还不知道有这个自由基这个东西，所以说我们看身体里面如果酸太多，自由基也一定太多，酸跟自由基过多呢会引起这些疾病，就是过敏啊，自律神经失调啊，自律神经也是脑放出来的电波哦，再来就是脑神经发炎，好像失眠啊、多梦啊、强迫症等等。那么其中最典型的就是阿兹海默症哦，我们叫做脑神经、这个里面过酸，后面会再来介绍。所以说细胞内太酸跟自由基过多是同时发生的。我们人体的细胞外的酸碱值、一定要恒定，大概维持到 7.35 到 7.45 之间。
低过 7.35 我们叫做酸中毒，高过 7.45 叫做碱中毒。好，可是细胞里面的酸碱度跟外面是不一样的，细胞里面一定要维持恒定的 7.2 偏碱性微碱性。那我们来看一下人体为什么会产生跟过多的酸跟自由基呢？因为人体啊，就是一种会燃烧葡萄糖、脂肪酸等等东西的一个生物嘛，哈。一个细胞里面有1000个粒线体，这个就是粒线体。粒线体一直在产生二氧化碳燃烧，就好像车有一个引擎会排废气一样，我们身体也会排废气。我们吃到身体里面的东西，如果没有消化吸收，就变成大便咯。如果吸收以后呢，就会变成小便排出来。所以膀胱是一个垃圾桶，垃圾桶就会排很多酸、哦、我们身体里面小便里面有酸有碱，以酸为主。所以中性是7，大家都知道身体的细胞外面要维持 7.35 到 7.45， 里面要维持 7.2， 所以我们的尿一定要酸。如果有一天你验到你的尿不够酸，麻烦就大了、哦、尿如果像我们这个细胞里面这个尿里面、哦、有酸有碱的物质也有酸的物质，正常人呢尿是酸的应该要 5.5 以下，那么像这个人、哦、他的尿是 8.5， 他的尿里面没有酸，酸跑去哪里呢？就跑到他的身体里面堆积起来了、哦、所以这种人、哦、我们叫做细胞内酸中毒啊、哦，这个细胞内就是说你酸没有排出来的话呢，你的酸就累积在身体里面了。哇，人体如果一旦变酸就很麻烦了，因为我们人体的神经传导每秒传导100公尺，传导100公尺，如果你细胞过酸它传导就变慢了。还有这个叫做神经传导素，神经传导素它在这个细胞里面都变酸的时候它就传导不过来了。还有就是这个神经传导素也是脂肪用脂肪作为颜料来主要颜料来制造的啊、哦、所以你看我们这个恐惧啊愤怒啊、哦、肾上腺素、正肾上腺素多巴胺血清素啊脑啡啊等等啊、哦，这个都是神经传导素。神经跟神经之间是没有连接在一起的、哦、它们中间都有一个 gap， 有一个缝。那么有一个缝是靠什么来传呢？就是靠这个神经传导素。前面讲的神经传导素有很多种、哦、你看我们这个神经传啊，这个可以是多巴胺，可以是血清素，血清素不够就会忧郁症嘛、哦，多巴胺不过就会巴金森氏症啊等等齁。所以这个神经传导素非常的这个重要齁。这样的话呢就神经传过来就可以启动，好像我们玩接力赛一样，没有神经传导素或者神经传导素放不出来，那就是不对了。人脑有1500亿个神经细胞，神经细胞都不会自己吃东西，都是靠这个星状细胞，它一个嘴巴吸在这个血管上，我们叫做血脑障壁，然后吃东西来喂这个神经细胞。还有一种叫寡突细胞，它修补神经的，一种叫做微胶细胞，它是专门负责清理脑细胞的。如果说细胞里面太酸了，细胞就不工作了，它就有些细胞就饿死了，甚至也不清理了，微胶细胞不清理了，久了呢不清理脑，所以累积了很多这个脏东西在里面。所以说齁，我们呐、啊、很多人都说啊我身体还不错啦齁，血压心跳血压血红素什么都正常。可是呢很少人知道我们齁最重要更重要的是要把你的细胞的酸碱值维持正常。可是酸碱值齁很难测量。血液外血液中
细胞外的酸碱值要验血嘛，哈、哦。那么细胞里面没有办法测量，你只能看你的尿，看你的尿够不够酸。也就是说，哈、哦，细胞尿里面尿如果不够酸的话，尿是碱性的话，哈、哦，或者中性的话，哈、哦，就表示你的酸累积在身体里面了。所以我们叫做酸性体质嘛，哈，酸性体质的人呢，大概占了 85% 的比例。所以酸性体质的人哈，大部分都没有什么感觉啦，啊，等到有感觉的时候，其实就太慢了，啊，我们叫木已成舟啊，嗯。好，谈到这里呢，我们就来看看，那我有什么办法来治疗，啊？来排除这个细胞内的酸跟自由基呢，我们用的就是氢气。讲到这个氢气有一点敏感，因为在日本氢已经是医疗气体，可是在台湾还不是，所以呢，在台湾我们不能够说氢可以治病，我们只能够说氢气，也就是水电解氢气或者是纯的氢气，它只可以养生保健。好，如果你说用氢来治病，那是会违反的，违反法律的。可是在日本就可以说，因为日本哈，它在这个2016年12月1号开始呢，就把氢列成这个医疗气体，这个是日本厚生省的一个公布的一个公告。所以说日本毕竟还是比我们先进一点啊，已经把氢纳入这个医疗气体了。所以纳入医疗气体以后呢，整个日本的医疗界就非常踊跃的啊，把氢啊当成一种医疗气体来治疗病人，同时健保也可以给付。可是呢，台湾可能还要很久很久以后的时间吧，啊，那我本身也成立了一个台湾氢气应用研究推广学会，啊，召集了一大群对这个有兴趣的，啊，希望有一天我们也可以让台湾的这个消费者呢能有这个福气。氢它是怎么样跟我们人体作用的呢？我们只知道氧嘛，哦，氢好像几乎很少人知道。可是呢，在1953年有一个诺贝尔奖得主，我们叫做 Crabb， 他就有讲到了说，我们细胞里面是可以自己制造水出来的，细胞怎么制造水呢？就是用这个葡萄糖脂肪酸里面的氢来制造水，制造水，在立腺体里面制造水出来，也可以制造 ATP 出来，就是用这个葡萄糖跟这个脂肪酸。好，这边把葡萄糖跟脂肪酸的氢原子剥下来，来这边，就变成这个水跟充电，充电，这个就变成水。如果有一天我们有很多意外的状况，变成这个水制造不出来了，反而制造出很多这个水的半成品，我们叫做自由基 OH 自由基，我们身体就会生病了。因为氧一直燃烧会有一些不完全燃烧的废弃物，所以产生一些我们叫做好的活性氧，像一氧化氮啊，草氧阴离子啊等等，那么也会产生有一些不好的活性氧。不好的活性氧呢，我们把它叫做自由基，其中毒性最强的就是这个东西，水的半成品。好，水的半成品呢，它会让我们，它因为缺少一个这个氢的电子嘛，一个电子，它就会抢我们这个立腺体内膜上面的这个电子，所以让我们立腺体受伤，产生这个漏电，漏电就很麻烦。好，阿兹海默症也是这样慢慢慢慢的引起的，很多疾病都是因为立腺体受损受伤引起的。我们也可以由尿里面检测到身体里面到底自由基多还是少，像这个红色的就是多嘛，这个没颜色的就是少，
因为立线体哈，其实它就是有点像类似这个氢燃料电池。氢燃料电池可以燃烧氢，空气中有氧哈，它可以变成水，所以产生动能啊。我们立线体也是一样，立线体也是可以燃烧氢的啊，就是我们把氢吸进来，它也可以直接燃烧啊哈，直接燃烧就变成水，直接就变成水。这个就可以回答了，说前面为什么说氢跟氧啊，水把它电解成氢跟氧，它吸进来会变成水，会把酸排出来，形成很多水，就把脏东西排出来了嘛啊。所以立线体损坏的一个后果是非常非常的严重的啊。所以我们细胞有立线体，一个细胞大部分都有立线体，一个细胞有最少1000个嘛啊。然后呢，立线体坏掉以后就会引起很多疾病啊，这个是我们很多人都知道的。脑细胞如果立线体损坏以后呢，它这个放电就会出问题了啊。刚才看这个是脑波，脑波它可以放出 beta、alpha、theta、delta 4种脑波啊。这个我们是右脑、左脑，这个是脑波，立体脑波。我们现在做的是 3D 立体彩色的脑波。这个是 beta 波，一秒钟闪动13到30次。这个是 alpha 波，每秒闪动8到12次。这个是 theta 波，每秒闪动4到7次。这样，那么像下面刚才我们讲的这个重度阿兹海默症的病人哈，他就是有可能脑萎缩了，或者立线体坏掉了，没有办法放电了。就好像我们这个好的这个灯泡坏掉了嘛哈，这个人他年轻的时候，我想脑波也是应该不错的吧。我们来看一下，这边也是有一个小朋友，他只有4岁而已哦，哈，他的尿呢也是没有排酸的，他去体验的氢跟氧以后，哈，就会排了，就排出来，尿变成有酸了，哈，由7变成5，他尿里面自由基也是本来没有的，很少的，好，变成很多，就把酸跟自由基都排出来了。那么他是什么病呢？他就是过动跟妥瑞。你看吸完水电解氢氧气以后，他这个脑细胞整个就好起来了，本来一直晃动的就不晃动了，过动 take 妥瑞症就好起来了。所以说你看我们人，如果你细胞里面本来干扁扁的细胞，没有水，就酸跟自由基都排不出来嘛，哈，吸了水电解氢氧气以后呢，就长满水，就把酸排出来了，这个就是我们讲的为什么氢气会可以给人体有保健作用，不是医疗作用的一个原因，它把酸跟自由基排出来嘛，而酸跟自由基太多又是很多疾病的一个成因啊。可是呢，我们有一句话说哈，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啊。我的意思是说，人只要有呼吸啦，就不可能没有产生酸跟自由基哈，是不可能的，是一定有酸跟自由基的。问题就是要酸跟自由基要能够排出来啊。像这边有一个人哈，他自由基好多好多哦，我们正常应该讲最高是10嘛，他几乎到15了哈。可是他体验过，他为什么自由基这么多呢？因为他是一部老爷车啦，你看他87岁了哈，87岁了，可是他基本上没有什么病啊哈，他就有在排啊，因为他平常就有在排啊，可是吸的氢气以后哈，他这个自由基就减少很多，因为这个自由基加上氢就会变成水啊哈，这个水的半成品嘛 ,OH, 加上氢就加上一个氢就变成水，因为这个自由基它缺少一个氢，那么氢它最喜欢还原别人给这个自由基氢，所以它就变成水了嘛。所以说把坏人变好人，我们通俗的话是这样讲。这个是我本人的一个尿液检测，自由基，你看9月25号那一天刚好是放假，台风假，我就闲闲没事，我平常也不测啦，我就测一下，哇，怎么我的尿这么红，我是不是生病了，其实不是，我吸了4个小时，那个自由基还是这么多，
没有增加也没有减少，我想惨了怎么办，只好继续努力吧，吸了八个小时变成这样。哦，所以说你吸进来的氢气，哦，跟氧气有多少，哦，我这个大概吸了20万cc 的氢，哦，就变成这样啊，人就舒服多了，哦，自由基排掉了嘛。像这边有一个30多岁的年轻女生，哦，她10几岁就长肝癣，哦，全身皮肤溃烂。那么我们到了诊所以后呢，我们呢请她到外面的这个保健馆去吸这个氢，因为诊所里面，哦，是不能够摆这个氢氧机的，哦，因为它还不是医疗气体嘛，所以我们都请他到外面，哦，去这个保健馆体验一下。那保健馆他们也不能讲疗效，哦，他们 只能够讲保健而已，哦，促进健康这样。这个就是台湾的法律嘛，哦，还没有跟上来啊，哦，还落后日本一大截。那虽然不是落伍的法律，哦，我们说恶法也是法嘛，哦，所以还是要遵守一下，哦，不能够乱来，不能够违背。他去吸的氢回来呢，保健馆吸的氢氧气回来，他的尿居然变成这样，哦，好多自由基哦，所以他是好生气哦，说你们怎么搞的，怎么我们有自由基把我搞成有自由基。我们的护士被骂了，骂到护士不知道怎么回答。我就跟他说啦，膀胱是垃圾桶啊，尿是垃圾啊，哦，尿里面没有垃圾怎么行呢，我是帮你把，哦，垃圾排出来啦，身体里面垃圾排出来，就好像帮你把厕所洗一洗，把脏东西洗出来了，哦，他一听，哦，了解了，哦，像这个人也是一样，这个也是一个找这个是一种也算是看老婆算是阿兹海默症的一个患者，哦，就是情绪，哦，本来很好的，后来就变成不好了，也感觉不出有什么病。你看他的这个尿，哦，吸了差不多2个小时，哦，还是变成这样，7.5 还是 7.5， 酸没有排出来啊，哦，自由基也没有排出来，可是再吸了2个小时呢，哦，就变成这样，自由基跟酸就排出来了，哦，所以说这个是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治疗的方法，哦，这是一个躁郁症的病人，这是一个一直在吃精神科的药的一个病人，哦，他这个躁郁症我看他的老婆我想快慢也一定会阿兹海默症，哦，我们跟他给他去外面体验这个氢氧气，体验差不多4个小时后变成这样。你以为他排干净了吗？其实没有，再体验下去变成这样，就是说刚开始细胞里面的自由基没有出来，他的酸也没有出来， 7.5 还是 7.5， 到了差不多8个小时以后呢才变成6，酸排出来了，自由基也排出来了，所以说我们不能够看一个人的自由基就血液中的尿里面的自由基或者血液中的自由基，好，就随便下定论，因为自由基有尿里面的，有血液里面的，有细胞里面的，这个三者之间这个关系要搞清楚。像这边一位先生也是这样，他的自由基你看，啊，尿是9，哦，99变8，一直吸一直吸，前后也差不多吸了10几个小时，哦，这个尿里面，哦，当它是 pH 是9的时候，酸碱值是9的时候，哦，也没有什么排出来，哦，最后才排了一点，哦，出来，然后又排更多，到最后，哦，这个是连续的，哦，就排到快要没有东西好排了，快要排干净了。这位先生也是一样，他的尿，哦，也是8，那么他除了情绪有点不大稳以外，哦，他血压也不大稳，血压一上一下，哦，他的这个尿，哦，8，酸累积在身体里面，吸的氢就排出来了，哦，就变成 5.5， 自由基也排出来了，大家看这个，哦，自由基排出来了，半个月后还是这样，哦，一个月后就自己排了，哦，经过我们的这个调养，哦，后面讲的怎么调养。所以说我们用的一个方法呢就是用水啦，我们就是用纯水嘛，啊，纯水把它变成氢跟氧，氢跟氧再把它吸进来，
在立腺体里面一个作用，这个就是一个吸管啊，鼻吸管啊，我们是准备拿来吸这个氢氧气的啊。你看，我们把它接通以后呢，把机器打开，它就很多很多这个泡泡跑出来啊，这里面的就是氢气跟氧气，啊，就把它吸进来啊，吸进来呢，身体里面就会出现这个。血液里面就会出现氢气，可是呢，氢气它是无法残留的哦，没有办法残留的，留在身体里面很久，你一不吸，氢马上就掉了，身体就没有氢了。所以氢哈，它是一种高度选择性抗自由基、抗发炎的一个物质哈。我们可以做一个实验，就是把两个罐子，一个罐子放水，放铁钉，那么一段时间就生锈了。可是你另外一个罐子呢，就灌这个氢进去，它就不会生锈，所以它很强的这个抗氧化作用。还有一个氢，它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作用，就是高度选择性。我们身体有这个好的自由基活性氧，它不会给你弄掉，它只有对这个坏的自由基、坏的活性氧。好，才是给它中和掉，所以它是一个高度选择性的，只打坏人不打好人啊，就像这个刚才看过的啊，这个自由基知道氢的这个作用在这边。吸氢安不安全呢？有没有毒性呢？我们来看一下，氢是什么东西呢？氢它就是周期表上第一个最轻的一个元素啊，它原子量只有一，在我们身体里面也有好五六公斤的氢，在这个我们身体里面呢，62%是氢原子，这么多吗？是的，确实是这么多，因为我们人体哈，80%多是水分嘛啊，水就是 H2O， 就是氢跟氧做的嘛。所以你说氢原子不会最多吗？当然最多啦。好，还有它占 9.5% 的重量，好，一个成人大概有5到6公斤的氢。那么整个宇宙齁也都是氢构成的，像氢占 73%， 氦占 25%， 氧占 1%， 你知道的金银铜铁啦，很多东西齁只占 1% 而已。所以说氢就是一个非常广泛存在的一种元素，我们人的大肠也会产生氢，一天产生14公升哦，啊、哦，14公升。好，我们来看氢安不安全呢？我们后面来看一下哈、哦。第一，空气中就有氢啊，它浓度是10亿分之500，那么宇宙中也是73% 的氢嘛，哈、哦。大肠还制造氢呢，氢怎么会不安全呢？哈、哦，还有人体62%的原子是氢哦，还有潜水气体哈、哦，这个21% 的氧跟78% 的氢，拿来做深水潜水保护气体，这样人才不会有这个潜水夫病嘛，哈、哦。所以说我们吸的氢只不过占2%到4%而已，是非常非常的安全的齁。还有各位如果想要了解氢对人体有什么作用呢，你可以搜寻一下齁，这个是我做的一个部落格，氢分子医学保健疾病医疗论文汇集齁，你搜寻一下这个字就可以看到。还有更重要的就是说，日本这么一个科学比我们先进很多，医疗也先进的国家，他既然把氢列为医疗用气体，难道你以为他们是在开玩笑的吗、哦、第五呢，要讲到阿兹海默症的原因，就是二氧化碳过高、哦、CO2。 二氧化碳、哦、台湾有这个空气品质标准、哦、空气品质法啊、哦，二氧化碳
在室内是不能够超过1000的哈，可是呢，大部分地方都超过了哦，公共交通工具啦，还有很多公共场所，因为台湾这个执法宽松了哈，没有很有法律好像没有在执行，哦，如果我们超过1000，就会感觉人就不舒服了，二氧化碳，因为我们人啊。吸进的空气外面是400个 ppm 嘛，你吐出来是5万，就是400进去5万出来，哦，5万出来。我来示范一下，你看这个是二氧化碳仪检测仪，我们要 CO2 monitor， 现在是本来是900个 ppm，哦，可是我对它吹气、哦，很快就增加到6000了，然后超过1万了，哦，然后再过一下子又再恢复到8000多这样。所以我们人体哈，哦，一直在排放二氧化碳，二氧化碳就跑到肺脏来，经过肺泡放出到空气中。这个是肺泡，肺泡里面呢就行呼吸作用嘛哈，哦，氧气跑进去，二氧化碳跑出去，这样，这个就是肺泡。肺泡呢，二氧化碳，这个是红血球，这个是血管，这个是肺泡，二氧化碳要跑出来，氧气要跑进去，哦，要进到血管里面。所以如果你二氧化碳浓度很高，这个空气中很高的时候呢，你的二氧化碳就排不出来了，哦，排不出来，二氧化碳加水会变成碳酸嘛，碳酸解离会变成酸根，就好像我们做这个酸性饮料一样，哦，碳酸饮料就是这样做的嘛，哦，会有酸根。像我有一次呢也是二氧化碳中毒，有一次我有一点累，哦，就睡觉，结果没有开窗也没有通风，密闭的就睡着了，醒来一看，我的天啊，我的尿平常都是 5.5 以下的，哦，怎么会变成8呢？难怪我一直睡不醒，一直觉得头昏脑胀，好像永远都睡不饱。结果呢我就赶快吸这个氢氧气，哦，就很快的吸了2小时就变成 5.5 了，哦，人就清醒舒服很多了，哦，像这边有一个，我们来看一些案例，哦，这边有一个女生，哦，40岁而已，她一觉得很害怕吵杂，上课的钟声，她是老师嘛，哦，就在脑内引发巨大的回响，她很怕跟人讲话，就好像一个回音余音绕梁这样，因为他是这样一个形容，哦，他的老婆是这样，结果我们让他去吸了氢氧气，哦，他就变成这样，整个就好很多，哦，你看像这种，哦，通常我们都把它列入这个算是阿兹海默症初期，如果是已经晚期的话可能就是没有什么效果了，哦，晚期的人只能够不要让他再恶化，你说要好起来的可能性就比较没那么大，这样。这个是另外一个人，他女儿带他妈妈来，他说他妈妈本来很好的啊，可是最近哈，哦，很会怀疑东怀疑西，然后健忘啊，哦，常常忘东忘西，哦，早上的东西下午就忘记了，同时很容易生气，哦，他女儿就把妈妈就拖来了，哦，我们给他吸了氢氧气，很快就好起来了，哦，我们这边顺便提一下，哦，我治疗好的整千个阿兹海默症初期跟中期的患者里面呢，绝大部分都没有回诊的，哦，我们有时候打电话叫他来，他们说不要了，我现在好好的，哦，几乎都好起来了，只要按照我们后面讲的一些方法，哦，阿兹海默症是初期的话没有可能是不好的，是不可能说不能预防的，像这个人也是一样，哦，这个在我们比较早期的时候，那个时候还没有很普遍的运用这个水电解气，他过一段时间也是完全好起来了，他是已经60岁了，他觉得公司的账目看不懂了，哦，没有办法看账了，后来也是好起来的，哦，另外呢我们要介绍一个患者，哦，他主要的主诉，哦，不是
健忘哦，他是恐慌、忧郁、失眠，糖尿病16年，肾功能不良，他主要是这个三个。可是我看他的老婆就像是阿兹海默症，他本身吃素食，他有一个特点，有一个饮食习惯，就是说看到油就好像看到大便一样，怕油怕得要死，吃素吃淀粉，然后又不吃油，这个就是他的一个问题所在。我们给他，他算是中期的阿兹海默症，恐慌，他主要情绪是恐慌，恐慌，他老婆是这样。经过体验了氢氧气以后，马上变成这样，很不可思议的，你看看，我们这个是右脑左脑，这边我们叫贝塔波，这也是贝塔波，这一排是阿法波，这个是阿法波。我们来看一下他吸氢前后阿法波、贝塔波的变化。你看吸氢前，这个右脑贝塔波是57，吸完变172，增加了100多。好，吸氢前呢，吸氢氧气前呢，他的阿法波是224，吸完变600多。他就整个就好起来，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样子，变化很大。那么他的自律神经也有 增进不少，最主要就是他的这个尿，我跟他说你快洗肾了，你知道吗？你看他的尿素氮82，肌酸酐3，尿酸7，糖化血色素 6.8，可是呢经过差不多十几天，1号来到18号，他的尿素氮降了一半，肌酸酐也降了，他这样下去，其实洗肾的危机也解除了。那我们讲的这个阿兹海默症治疗核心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二氧化碳不要太高，第三，要低糖饮食，第四，要吃油，还有氢气，我们后面再来分析一下。也就是说二氧化碳不能够太高，这个是最主要的。其实，二氧化碳过高它不只会引起老人的阿兹海默症，甚至连小孩子也有，有时候七八岁的小孩子脑波变成一片黑的，因为他都躲在被子里面睡觉，把头盖得紧紧的。我们如果躲在被子里面睡，二氧化碳浓度最少有超过1万2万这样。那我本身也有非常多精神分裂的病人，都是躲在被子里面睡觉的。我在看门诊的时候，我经常会问，看到老婆不可思议的，无可想象的低的时候，我都会问你是不是躲在被子里面睡觉。既然，大概十次有六七次被我问中了这样。所以说二氧化碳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东西，它量太高人也会致死啊，如果二氧化碳多的时候，我们身体里面就没有办法制造出水把酸排出来了，这个二氧化碳的浓度是一个非常重要，是被几乎所有的，医疗卫生单位所忽视的。还有就是要少吃碳水化合物，要多吃好油，多吃好油就是 Omega 369，6也不要吃太多，主要要补39，要补必需脂肪酸，就好像说这个我们会建议，如果你一个阿兹海默症的人，如果你想要快好的话，你 一公斤体重一天要吃到2cc 的油。哇，很多人听到吃油，就觉得不可思议，这个有空我们再聊。好，最少要 1cc 的油，就是一公斤体重一天要吃到 60cc 的可见油，才阿兹海默症才有可能不再恶化会好起来。还有
很重要的就是要把细胞里面的酸跟自由基排掉、哦、那么其实、哦、不管是脑神经退化性疾病，好像阿兹海默症跟巴金森、啊哦、或者是好像很多成人的这个精神疾病、哦、都跟细胞里面的酸跟自由基有关、哦、自由基太多，酸太多，也常常会引起这个精神神经疾病。所以说我们人啊，你最好是有经常去验尿，看你的尿是酸还是碱的。 5.5 以下 pH 5.5 以下叫做正常， 6,7,8,9 都是异常。那么大部分癌症病人他的尿呢酸碱值都是在8,9 左右、哦、常常有一些患者、哦、他说王医师你的老婆怎么样啦、啊？你的老婆好不好啊？我最高兴人家这样问我了哈。我们说嘛，言教不如身教。我既然敢在治疗阿兹海默症啊，做自然医学，我当然有几把刷子，不是吗？啊，我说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好，我就show我的老婆给她看，这个是我最快乐的时光啊，这个是我的老婆。19岁的老婆，我们先看19岁的老婆是这样、哦、那么这个阿兹海默症是这样，大家回忆一下、哦、这个正常的老婆，19岁人的老婆，等一下你看我的老婆跟这个年轻人19岁差不多、哦、可是我要声明、哦、不是每个19岁的人老婆都能这样咯，大部分还是非常差的。这个是我的老婆，你不觉得吗？我的老婆几乎跟年轻人差不多嘛、哦、这个是我在做冥想观想吐纳、哦、内观的时候，深呼吸的时候、哦、这个阿法波也要能够往上长起来。我们这个是阿法波，我们这颗波就叫天人合一波，我们 这边叫做阿法波、哦、你分心张开眼睛的时候、哦、就没有阿法波，张开眼睛的时候阿法波、哦哦、经过你深呼吸啊，内观一下就要起来，这样才正确、哦、所以你看我这个阿法波、哦、可以到700多、嗯、这个算是相当高的一个阿法波。所以说有人问我说你怎么样保养你的老婆呢？很简单啊，就是回味一下，回忆一下我前面讲的这些情况，你每一种都要做到，每一种都要做到，不做到真的是不行的、啊哦、所以说我本身我也是做生酮饮食的、啊哦、那我是非常注意这个健康，当然我本身健康以前是不好的、哦、后来我的健康也好起来了。如果大家想要对我们怎么排酸进一步了解的话，你可以搜寻这个字，上 YouTube 搜寻就可以看到，或者是你进到我诊所的网站，点进去这个酸啊、妥瑞啊、过动啊，还有过几天会PO的癌症啊等等，你把我们的这个演讲把它听清楚，然后按照我讲的自然疗法做，千万不能够吃药，不吃药才能够得到健康。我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忠实的坚定的执行者，谢谢大家。